要翻不？对对，没错。你别上来，妹妹上来，妹妹上来，不行，今天我就不行，我不管。你别上来，妹妹上来，我不管。什么情况？你不是说你一个人来的吗？不啊，我们今天不是带了2个妹妹？可以了，你可以下去了。那你是不行，绝对不行。男的我不打了。不行，我不管，我今天要挑战。挑战什么挑战？要挑战唱歌得月饼啊！我这个风声走路了吗？早就走路了，所以我今天特地来找你。你唱什么歌？你唱。反正我研究了一下，蔡哥你粉丝比较喜欢刀郎啊。不是我的粉丝喜欢刀郎，我也喜欢刀郎。好，那就来一首刀郎的《陈顿的惩罚》。陈顿的惩罚。你唱得好，这个月饼是你的。OK， 没问题。唱得不好你就下去。OK， 好，来。在你的内心里是怎样对待感情？直到现在你都没有对我提起。我自说自话，简单的想法，在你看来这根本就是一个笑话，所以我伤悲。尽管手中还残留着你的香味，如果那天你不知道我喝多少杯，你就不会明白你究竟有多美，我也不会相信第一次看见你就爱你爱得那么干脆，可是我相信我心中的感觉，它来得那么快，来得那么直接，就算我心狂野，无法将火熄灭，我依然相信是老天让你我相约。如果说没有闻到残留手中你的香水，我绝对不会辗转反侧难以入睡，就想着你的美，闻着你的香味，在冰与火的境遇中挣扎徘徊。如果说不是老天让缘分把我捉弄，想到你我就不会那么心痛，就怕你忘记吧，应该把你忘了，这是对冲动最好的惩罚。你唱到我都想起了新疆的孜然味道了，新疆的羊肉串我都想搂了。可以，来这中间的月饼，你的。我必须，我要拿盒月饼了。那你拿。骡子哥，我们也想要，我们也想要。要什么要？这样唱一下这个月饼啊，我们也可以唱。你唱什么歌？唱一首那个很爱你，爱你，爱谁？很爱骡子。